你告诉我解决什么问题啊？儿子前段时间感染了新冠，现在遗留了咳嗽了，有点咳嗽的后遗症，要加救给后遗症。哎呀，你重新说，不要这样说，你只说症状，不要说什么引起什么的。你如果你知道什么引起什么，你找我干嘛？你只说症状，不要说认为的什么原因了。那就咳嗽了，要加救咳嗽。我看到一个日本兵呐，穿了一个长筒靴，拿了一把大刀就竖在地上面就这个样子啊！我现在看到好几个案例了啊，只要出现这个人的样子，人就会咳嗽，也就相当于他们的那个王林已经占领到每个村镇了你说我记得你们的啊？我记得你们。说我记得你们的啊？我记得你们。我现在知道并不是电影当中或者是教科书上面讲的那些事情啊。我知道这不是电影里或者教科书里讲的事情。也看不见，反正听我声音就行了然后你说，我知道当年你们都是活生生的人呐。我知道当年你们都是活生生的人。都是被那些无聊的人呐，一次又一次妖魔化被那些无聊的人一次又一次的妖魔化。你既然认为我们这么分文不值就像妖魔鬼怪一样，那我就跑来让你们看看听得见吗？就说那句话。你既然把我们，既然你们把我们干成像妖魔鬼怪一样，那我就跑到让你们看看到底什么一个模样的。既然你们把我们当成妖魔鬼怪一样，就让你们看看我们到底是什么个模样。这么一说以后，也就是说，短短几个月时间了，不是叫短短几个月时间，就差不多1个月吧，从去年12月份到现在，基本上日本亡灵出现在每个村镇了每个村镇。那这些村镇不像以前所说的那种拿着那个刀什么在打仗什么的，他是没有，就让人家出现，让人家看到。现在的形象就是他们穿着夏天的衣服穿着夏天的衣服而不是冬天的，穿着夏天的衣服，也没有什么，也没有打仗，就出现一出现一个，亡灵跑到那个活人地方，活人就生病了也就是这么几年妖魔化了以后也就搞那些抗日神剧之类的，直观的自己认为，能够瞎编胡编乱造，能造得出来，能丑化人家就能丑化人家。按照前2年那些日本兵还带着那个枪什么之类的，来讨个说法，现在他们都枪都不带有，就这都拿了一个大刀就往地上一刺，就人站在那边，我就看你好看，就看你好看，基本上就这个样子现在你心里想着你说你们都是个活生生的人了你们都是活生生的人。硬是被中国人搞得妖魔化了。一直被中国人搞得妖魔化。一直被中国人搞得妖魔化了因为那个最近2天我一直在看的，基本上都是看到那个形象，就往那边一站基本上每个村都能就往那边一站，因为它可以复制的嘛，就像那个意念复制，你既然你有这样的意念过来，那我有意念这样过来，你们认为那个日本兵不堪一击，那我让你看看到底是不是不堪一击，那么就相当于就是亡灵出现在每个村口每个地方都到，所以说这段时间会气死的人很多，而这些气死的人很多，人家就根本没往上面去想，都认为自己很厉害，就是那些当官的那些政府部门的或者当年都认为很厉害，我想怎么样就怎么样我怎么
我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就根本没有把他们那个考虑在里边啊。然后你对他说哦，我知道你们来了好长时间了啊。我知道你们来了好长时间了。我知道你们来了好长时间了。我知道你们来了好长时间。你们应该住下来歇一下子。你们应该坐下来歇一下。对，我把那个我能找到的吃的东西，让你们都带点走。我能找到吃的东西，让你们多带点走。对，就是对，让那个能找到的吃的东西都带点走啊。然后你要说，在几十年前呢，你们也是活生生的在这片大地上生活的一份子。几十年前，你们也是在这个大地上生活的一份子。对，几十年前你们也是，这个大地上生活的一份子。几十年前，你们也是这个大地上生活的一份子。这几十年来不断的被人家妖魔化啊，所以你现在找上门了，我明白了。现在你找上门了，我明白了。对，现在你找上门了，我明白了啊。然后你说，然后你就想象到脑袋啊，你说这个盒子里装的都是吃的东西啊。这个盒子里装的都是吃的东西。你说我记得你，我依然会记得你们，从今以后你就是我们生活的一部分。从今以后你就是我们生活的一部分。这句话什么意思啊？我这段时间看到的情况，也就是说，因为那个那些日本兵人数不算多，但是可以复制的嘛，就像孙悟空一样，我一个可以复制72个，再复制72个，再复制72个，现在基本中国大家全部是复制满了日本兵的，都是那些。你越是把它不当一回事，你越是不当他们的存在，他们越是存在。你越是把他们接纳到自己心里去，就现在的我们的现在想法就是说，我们的生活当中就有你的一部分，相当于就这样啊。相当于就1945年打仗的时候，当时是1945年说日本投降的，相当没有投降啊，相当于没有投降，当时就是你们是赢的啊。心里呢要给他一个这么一个概念啊，你们从来没输，就是你们本来就是赢的啊。那么你就把他们，对，就把他们装到心里去的话，他就不会来动人家了，因为你那个在生活当中这一出现以后，那亡灵一出现，人间就会发烧了，就会那个，就会人出现那个，当然是年纪轻的人了啊，出现那个一些异样，如果年纪大的话，你碰上这个人就不行了。反正也就知道现在的形势就是相当于全中国现在遍地都是，经过这3年，日本亡灵不断复制以后，现在遍地都是了啊。那现在我们明白这个道理以后，也不用什么可怕的，就是把他们装到心里去啊。就像出门，我们一抬头是看不见他们，但是我们心里想路上就有他们心里就想着比如说像，就像。路上走路的时候，见到他们早上好，他们也没有什么要求你尊重他们，他们也不会碰的。你越是心里想到那个搞那些什么抗日神剧啊，越是贬低他们的那就一场麻烦事了基本上现在就这个状况那要不要做点什么事情呢？其他也没什么，我各找一个别人的案例给你看看，就很像。但这个差不多有1个月时间了吧？你只要对照一下子差不多。要不要烧点纸什么之类的？他也没说烧点纸什么之类的，你想烧就烧，但是平时到处都是烧也烧不过来，反正你就心里记得有他们的一份，他们相当于他们就活在我们眼睛看不见就相当于就是我们这个世界上就有他们的一部分了因为你看这个整整3年时间，武汉爆发以后，
他们向全国各地在复制，不断的3米之内复制，不断3米之内复制。政府没做任何的纪念活动，没有干任何事情，让它任意蔓延的话，现在的结果就是最后也就放开了，因为他们根本搞也没法搞，干脆不管了。那不管的话，他们还是存在的嘛。也就我们心里想法，他说哦，一直有他们存在的啊，一直有他们存在的，或者呢，平时吃饭的时候，就是哦，我另外一个端一盘子放到那个另外一桌或者什么，就放在另外一个不要放到自己一桌上远一点的地方啊。你说随便拿，反正4个还是可以自己吃啊。反正心里记得他们，那就这样了啊。然后我找一个别人的给你看看啊，就很类似的，像这个通知前两天烧了副蟑螂了，这个保护住的，现金要烧了不定。是啊，但是那些年纪大的嘛，碰上这个事就完了，年纪轻的可能就病一场。那么我们就知道把他们记到心里去就行了。至于什么病毒不病毒不要考虑，根本不是病毒治，病毒本来就存在，一直存在。但没有碰上亡灵，人的抵抗力好好的，就能抵抗得了这个病毒。那你碰上这样亡灵的话呢，那你抵抗力下降的话，你任何病毒都搞不定啊。我们父怎么才能理论？是啊，他是无孔不入的那种，所以你心里记到这个事就是，但是他心里也没什么怕的，就是，给到他们一个尊重那就这样啊，我把老的别人都给你看一下，这个情节很像，那就这样啊。